回首处你在拨弄着我心扉，万物都成了点缀，唯一的檐下有燕双飞，谁的心事又飘到春归，生命与如夜来与你同饮杯，余生最好也相配。我刚想路过看灯还亮，便煮了碗甜汤给你暖暖身子。我虽爱吃甜，但是我却不爱喝汤，怎么你来了之后整日都给我做这个，也不换换口味？你若不喜欢，我倒了便是。我看到喽。那这样婚礼不就没惊喜了？原来妙儿是在筹备婚礼啊。你又诓我。不过之前办婚礼啊都是爹娘操办，你不知道，这次我自己一算，没想到这成一次婚要花费这么多银两。你我二人连孩子都有了，不办也成。山呀水呀，在我一生情长，风呀雨呀，你是浪漫春花，如星如月，愿你无恙。等你爹回来之后，我们便成婚。丝呀风呀，为你辗转无常，等呀盼呀，为我停住目光，情字一起就能放，有你此生才不忘。情字一起就能放。我警告你啊，成婚之前不准再骚扰我。太后懿旨，裴衍真接旨。没事儿，我看着你呢。这男孩子爬高上低就是要从小培养，不然你这样将来连女孩子都追不到的。但是小舅公说了，君子不立于危墙之下。这才几日呀，你就知道这些仁义礼智了？娘亲怎么跟你说的？男孩子要淘气些，淘气些，你不要有了小舅公就忘了娘。你看他们舞刀弄枪的，是不是很威风？